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优娘驾驶，今天要带大家到台中武林农场看最新的花况，还要为大家介绍最佳赏花路径。这边的接驳专车国光号大概都是早上一早6点之前出发，回程大概都是2点左右。这里有绵延3公里共20000株的樱花大爆发啦。2023年武林农场的樱花季进入第一波高峰，平日4000人，假日涌入6000人。不过现场好像有点状况，头顶上的树枝竟然有个人，游客像猴子一样爬上树。更令人惊讶的是，这里的猴子也像游客一样骑起重机啦。车主不在，猴子也称王。想知道武林农场最新的花况吗？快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去看看吧。好嘞，记得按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关注 FB 粉丝页，可以获得最新讯息哦。大家好，我是优娘驾驶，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是台7线，之前因为大雨造成7处塌方灾害路段，公路总局已经陆续抢通，目前台7线85K 左右的英式路段，每日9点到下午5点，每30分钟放行5分钟。目前台7线沿途的樱花盛开，非常的美丽。这里是台7甲线，也是联络中横台8线以及北横台7线的重要道路，它兼具了农产品运输与观光道路的功能。目前农场仅针对住宿、登山、露营的游客发放车辆通行证。没有通行证的游客是无法进入124线道的管制点。各位观众，这一站我们带大家到武林农场雪霸国家公园武林游客中心，现在正是樱花盛开的季节，这一集优娘驾驶就带大家来看武林农场必赏的樱花景点。走，武林农场的樱花从入口的桃花庄开始绵延3公里，今天优娘驾驶就跟大家分享最佳赏花景点，还有搭乘接驳车以及自行驾车赏花的方式。在武林农场的游客中心前呢，他们有整理了一个赏樱的地图。这边的接驳专车国光号大概都是早上一早6点之前出发，回程大概都是2点左右。搭乘大众运输工具的朋友，从台北、宜兰、梨山都有接驳点，原则上都是早上9点左右入园，下午2点左右回程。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参考影片下方的说明。今天优娘驾驶带各位到武林农场赏樱花的第一站，这里是桃花庄，里面有简易的停车场，这边的樱花盛开，连接着大大的草原，非常的美，我们去走一走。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就是武林的医疗站前，这里的樱花也是盛开的状态，我们去看一看。还有猴子来赏樱花哎。包包小心包包。哦，还有抢人家包包了。来到武林农场碰到猴子，记得4步1没有政策。不喂食，不接触，不挑衅，食物不外露，没有冲突，和谐相处。猴子抢了一盒糖果，猴子吃了糖果，我们又称为猴糖。猴子照镜子。车主不在，猴子也称王，没事哦。
啊，不可以咬人家重机，这个有没有牌啊？没牌不可以骑啊。猴王竟然在赶猴子。他妈妈下来救他的儿子了，然后呢，其他的小猴子就在草地上无忧无虑的玩耍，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这就是猴子的世界。现在我们回到人的世界，继续赏花吧。现在悠然驾驶带各位看一下往富野度假村这一条山径上的花况。现在悠娘驾驶身后就是武林富野度假村最新的花况，看到没有？这一站带大家来看妙高台最新的樱花花况。这里是妙高樱花坡。各位观众，这一站我们来到了武林农场的武林茶庄，这里的樱花已经开超过80%以上了。来到茶庄必游的景点就是这里的茶园，等一下我们带各位去走一走。茶庄这里有贩售餐点，也有附设用餐区。我们看一下它的厕所，就在茶庄的旁边。从管制点进来，这里的停车格大概是20格左右，单边停车，另一边不能停，路边是不能临时停车的，因为会阻碍到交通的动线。虽然茶庄可以用餐，但是人潮在太多，座位也很难找。我们更喜欢在樱花树下野餐。在武林农场的樱花树下，有热热的食材，还有清凉饮料，就是最幸福的事啦。来，开动。昨日雪如花，今日花如雪，山阴如美人，红颜亦消歇。一起来感受樱花树下的浪漫吧。在茶庄的对面就是茶园樱花大道，还有农庄文物馆。前方是车辆管制区，禁止行人通行，步行的朋友只能走兆丰桥这一条赏樱道路。各位观众，在我身后就是武林农场茶园的樱花大道。每年到了樱花盛开的季节，满山粉红色的樱花，配上墨绿色的茶园，加上山谷的景色，还有清新的空气，真的是一个度假、放松、旅游的好地方。看到这里人山人海，大家都来赏樱花，感受这一个美好的气氛。我们一起去走一走。搭接驳车一日游的朋友，原则上就是走桃花庄、医疗站、富野度假村、妙高台、茶园景观这几个点。
从茶园樱花大道下来就是农庄文物馆，这边有厕所，但是看起来是大排长龙，旁边还有设置临时的行动厕所，我们去看看，看起来也是大排长龙。赏花的路径建议从茶庄上完厕所之后到兆丰桥，再走茶园樱花大道、农庄文物馆，然后再走金华桥回去。过了金华桥之后，这里还有一大片的樱花盛开，非常的美丽，我们看一看。从金华桥过来，如果要回茶庄必须原路折返，隘口这里的联络道仅供车辆通行。接下来我们开车带大家看最新的花况。没有通行证的朋友，这里要右转到草皮停车区，有通行证的可以通过管制区，这里人潮非常多，开车的朋友一定要注意行人安全。这里是茶庄，现在我们过了管制区，就是茶庄这一段，这一段可以说是最多人的精华地段，如果坐接驳车来最近的点走进来就是这边。一日游的朋友可以坐免费爱心接驳车到桃子园后往茶庄方向步行赏花，由内往外走单程 3.4 公里左右，樱花大爆发，人潮也是大爆发，旁边还有街头艺人的表演，看一下、这里是武林茶庄前面这一段。过来就是隘口段，现在采用人工管制的方式，就不开红绿灯了，下午的时段它可能会用红绿灯来管制。过来这一段隘口段行人是不能通行的，一定要从茶园步道那边进去，从金华桥、兆丰桥进、金华桥出就可以到这一段。这一段看完之后，行人也只能走金华桥回去，走兆丰桥再回到茶庄。这一段是武林管理站的花况。我们继续带大家看一下沿路的花况。人潮非常多，但是这一段的樱花比较少，很适合驻足观赏我们台湾国宝鱼樱花钩吻鲑。下面是七家湾溪，这一段它有临时的简易厕所，停车场已经封闭了，所以过来朋友要注意一下。这里是赏鸟赏蝶步道，步道上赏樱花又是不同的风貌了。在接近爱心接驳专车终点的桃子园之前，这里有一个紫藤园，也是网美打卡的景点。
武林农场的樱花大道，大概全长 3.4 公里，到这里就是它的接驳点。好，各位到这它有行动的厕所，然后有接驳车。我们继续往前去看看武林农场露营区的现况。从刚才的桃子园到露营区也是有免费爱心接驳专车。各位观众，现在我们所在位置是武林农场的露营管理中心，这里的停车场旁边樱花也是盛开的状况，我们去看一看。各位观众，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呢，就是武林农场露营区 B 区。现在正是樱花盛开最美的季节，如果可以来这里露营，在樱花树下野餐，那就是最幸福的事了。哎，这里刚好有两位朋友来访问一下，请问有看过优娘驾驶频道吗？有。哎，忠实粉丝。哎，你们从哪边过来？台中。什么时候过来的？今天早上过来的。早上过来赏花？你们有备而来哦，我看你们带着野餐垫来。对。要赏樱，然后配野餐，这样。哇，好棒哦！一些美食。哦，所以两位是好朋友。对。哇，太幸福了！祝福你们有愉快的午后哈，拜拜。接下来我们要带各位到雪山主峰的登山口，看看最新的现况。目前在樱花季期间是不开放单工登山的，有空的朋友也可以从露营区徒步到登山口赏景。接下来我们回到露营区，看看营区最新的现况。优娘驾驶带大家来看一下，猴子把人家袜子给掉出来了，看一下军团。对，哎，你们在干什么？现在武林农场有人猴冲突选手队，你看，他们拿着空气枪来，用声音把猴子吓走了。还好，鞋子被丢下去了。我们刚好给他打枪，他是放的。哦，这边，哦，看到了，哦，那么远呢。各位观众，今天在武林农场露营区碰到竹北的洪先生，打个招呼。你在露营，还没开始是不？其实是露营。也不多了，但是我发现车泊很方便，很方便，对不对？对，有机会参考我们的经验，你会过得更好。太开心了！现在武林农场露营区碰到我们苗栗的邓先生，全家福打个招呼。嗨，你们今天几台车过来？今天两台车，两台车，要有人睡在露营车上，是，有人搭帐篷，对不对？对太幸福了，全家一起出游就是最幸福的事啦！谢谢支持了哈。拜拜，各位观众，今天在武林农场露营区碰到我们新丰的温先生，全家福打个招呼。你们第几次露营？应该是第三次。第三次啊，他们搭了很简易的天幕，准备今天晚上在这里度过寒冬。晚上太冷，你们就全家抱在一起睡，知道吗？其实他们有特斯拉啦，虽然是特斯拉上它有暖气，所以应该没问题的。好啦，谢谢你们支持了哈，好，拜拜。只要全家人能聚在一起。不论到哪里都幸福，感觉这里像野生动物园哎，整个猴群都在挖地上的东西吃哎。这只是猴王，屁股怎么那么红？哦，还准备进攻了，他应该找到吃的了。有人驾驶带大家看一下，这个猴群想干什么呢？哎，没敲门哦，不可以直接进人家家里哦。哎，你拿什么东西？手机吗？不是不是，是什么料理包？哇，扬长而去了。
樱花季假日的晚上，看起来露营区还有空位，没有抢到营位的朋友，日子接近的时候可以再和管理中心联系看看。各位观众，今天在武林农场露营区碰到我们新竹跟台中的好朋友，打个招呼。Hello。哎呀，全国的粉丝太开心了，路上见就是有缘。就看到有看到，天天超好。对，樱花盛开啊，什么时候订的、啊？刚开放就订了。好，很多朋友是看优良教室频道，知道武林农场就来这里订了，真的很棒哈、啊！谢谢你们了，谢谢，拜拜。今年在武林农场露营区花海区新增的幸福天梯的装置艺术，我们去看看。露营区 A1 区这里有新增一个幸福天梯耶。各位观众，今天在武林农场花海区碰到我们七堵跟新店的好朋友，打个招呼，嗨，谢谢、好开心哦，竟然在幸福天梯碰到他们，遇见幸福啦，幸福，谢谢你们支持啊，谢谢，拜拜，这里新增了一个幸福天梯，看到没有？我们迎向幸福，走，怎么那么高？这上面是假的，不能上哎，那个根本登不上去。原来幸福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啦、啊！各位观众，今天在武林农场露营区碰到我们新店的陈先生，全家福，一桌大餐，幸福吗？幸福，超级幸福。各位观众。今天晚上优娘驾驶带大家来看武林农场茶庄的夜，在樱花盛开的季节晚上也能赏樱花，它这里有设置的灯光啊，气氛非常好，越冷越有味道啊，有没有？这个晚上只有4度，盛开的樱花在灯光的照射之下非常的美丽，晚上也能赏樱花，不用人挤人哦，配上这个清冷的天气哦，特别有味道。提醒各位，国家公园内是禁止使用明火的。清冷的夜晚，能在武林农场浪漫的夜莺下来个野餐的约会，那就是最幸福的事了。副驾驶，晚餐吃什么？看到没有？这就是幸福的味道。红标米酒最对味。有过来野餐的朋友一定要把桌面、清理干净，不要造成清洁人员困扰，另外垃圾一定要自己带走、这个、别人的垃圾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也一起把它带走，一起维护环境的整洁。好，收。好了，今天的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里。喜欢赏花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武林农场全国最美的樱花季。我是优娘驾驶，我是副驾驶，我们路上见，拜拜。待会